姐妹们，今天吃美食拼盘，先来尝尝树叶新品油面海肠花。平时我就好喜欢吃油面，没想到三道营品里这么好喝。今天胡萝卜好脆，山茶花乌龙茶底，有淡淡的肉香，一口下去就可以吸到浓烈肉，有肉烧多的，脆甜多汁。西兰花有没有宝子不爱吃的呀？底下还有我爱的芋圆呀，咱就是说。